这是我们晚上露营在洛阳宜阳县连庄村口的小广场，这里有卫生间，用水也比较方便。连庄是明代兵部尚书王邦耀的故里。我们现在出发去韩城吃早餐，喝羊汤。今天的雾好大呀！到了洛阳不喝碗羊汤的话，就算是白来了。我们现在是到了洛阳的韩城镇，现在在派出所边上，我们准备去喝羊汤，还有等一下买一只烧鸡。买了肉夹馍，然后去喝羊汤。喝羊汤那个店子气氛特别好，快点！门口可以停车啊，看这家店生意很好。这个羊汤价格的区别就是汤里面羊肉多少的区别。1块钱一个，这么大个饼子，1块钱有半斤，还有半斤，你这个奸商。这个也有的。多少钱一斤？31斤。我们买了烧鸡，就要准备往前走了，等一下看看去不去捡石头，因为今年的水比较大，河床都没有露出来，所以可能捡石头不大好起，所以我们就继续往前走吧。哦，没关系的。今天雾比较大，然后河床上的水位也比较高，就不太好捡石头。我们就把油加满，就离开洛阳韩城，热闹的韩城。我们7口见。